何医师，听说台湾每5个成年人就会有1个有打呼的问题耶。看国外的案例，有人睡着睡着就去世了。如果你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打鼾，合并你又有心脏疾病，加上你的 BMI 大于35，就是体重过重的情况下，确实也发生过睡眠呼吸中止，然后造成睡眠中猝死的个案，这是真的。难怪网络上有那么多的止鼾神器跟治疗的配方，强调只要几千块钱就可以根治了。医师，那些方法我要怎么确定自己适不适合呢？你要首先注意的是体重，体重过重的话，它对打鼾会加重，并且增加风险。第二个，你还是需要找一个专业的医师帮你做评估。第一个要评估的是你的睡眠检测，从睡眠检测来去判断你是中枢型的还是阻塞型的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症。如果是中枢型的，那必须要找这个脑神经科医师去看一下。如果是阻塞型的，那就要找专业的耳鼻喉科医师帮你做结构上的检查，包括有没有鼻中的弯曲，有没有这个鼻甲肥厚，有没有悬壶水过长、软腭过长、舌根肥厚或者扁桃腺肥大的情况，去做必要的这种治疗，才能得到良好的效果。何医师，你刚刚有提到可以做手术来解决，手术会不会很麻烦呢？其实现在有一些良好的仪器可以提供我们去做一些消融，包括刚刚讲的鼻甲的消融啊、悬壶水的解除啊、软腭以舌根以及扁桃腺的消融，让我们整个鼻子到咽喉的呼吸道扩大，呼吸道扩大，呼吸道阻力减少，它就会减少打呼，并且增加我们睡眠中的这种呼吸的交换，也减少我们的睡眠呼吸中止的症状，所以它是一个很方便，大概手术时间40分钟，也不需要住院的一个简易的手术，就可以获得非常好的改善。所以咯，千万别再花钱买噱头了，专业的检查才能保命又好眠。